同款嘛是五日一个消息，合美龙华主会堂、德美快乐志工队甲建国科大等单位共同来举办着关怀绿色庆端阳的公益活动。现场是提供义诊的服务，嘛来准备着肉粽、民生物资等用品，好在地上百位绿色民众感受着社会温暖。五日节是台湾三大传统节日之一。德美志工队结合龙华主会堂、关怀周俊林服务处，甲建国科大美容系实习，共同办理端午团爱关怀绿色公益活动。这个在在处处的地方都需要有一个温暖，感谢十方大德啊、长期以来的护持哈、来支持、来帮忙，让我们各个慈善团体能为社会多尽一份心力啊、多做一些事情啊、希望这个社会多一份关怀。然后多一份的安定，让你社会的较祥和、较平安。乐善积福德，彰化县玉胜社会服务关怀协会以及让柯淑清小姐，还有让彰化立川日本料理的刘宇珍执行长，等故意来拢是出钱出力来关心着咱弱势的家庭。啊，咱今日伫咱龙华慈惠堂办着韩式庆端午的活动，啊，咱要让韩式朋友感受到社会的温暖，啊，同时咱的。建国科技大学或者、是让周俊霖议员的母校啊，在同学都来做的义诊的工作。现场发红包站，阁有明星物资，甲地方近百名绿色乡亲分享过节气氛。另外，建国科大美容系实习也伫现场提供义诊服务，希望借此会当予即挂生活较艰苦的乡亲感受到社会温暖。多彰化新闻叶宏吴何必彩虹报道。